上午来肉汤的炮大汤，我炸死你们。最终战胜了邪恶，莫愁君。
老夫也是调虎离山之计，就可以轻易拿下你的莫城。看来你也是徒有虚名呀！啊！他呀，已经老了，哎呀，跟不上时代了。哎，呸！老东西还敢骗我？呸！我是愣子。还是我们大哥，还是你威武，你厉害。你们都给我听着！现在开始，这个地方是我的。对，这个地方是我的。呸！钱是我的。钱是我的。哇！女人也是我的。女人也是我的。是我的。大哥，是我的呀。是我的。大哥，是你说的。你给我滚一边去吧。来人了啊！把囚车里的女人都给老子带回去！我带回去啊！呸！你这个畜生！哎呀！把上面坐的那些人都给我抓了！大哥！你个笨蛋，趁着不是，大哥，那上面的人来头可不小哈，一看就是皇亲国戚，身价肯定很。你看，他要看拿什么来说啊？是拿黄金说呢，还是牛羊说呢？大哥，牛羊不好说，管他那么多，给我抓！好，去，都坐起来，走。上面的老东西，可好？上面你们回来，可好？老子既然敢拿下你的莫城，还怕他什么可好？就是，他可好来了，我们早跑了。跑？对呀，跑啊！放我江湖，最准逼中。到临头还敢追！哎呀，把这个纨绔滑的老东西给老子砍了！我去，把老东西砍了！哎呀，大哥，喝酒！不能好死！抓住这个陈华军！不能！哎，大哥，阿汤回来了！是我回来了，我不成军，我不成军，给我铁骨打！Yeah.
一群笨蛋，放出来！哎，大人，他跑了一个，我让你跑。哈哈。